Ja.哦，那是笔粗一点，是不是？这应该要大笔。对呀、啊。这个笔太小了，我、这个笔太小。但是也可以啦，来来去去。我是用排笔。不能用排笔。不行哦。排笔不好。有人念你、不是有人念，那不是我老公念我，就是人生老钱，我外头做满三年要回去、我找不到临时的人，然后我老公他不能，他要摔一跤我就拿他没辙，所以我现在人生老钱都每天烦恼这个事。船到桥头自然是别烦。好，这个中心点就是它的根，这样。哦，中心点是它的根。啊，像一个帽子一样。对，好，我现在想画个鸟。没有蓝色的哈，蓝色。你加白粉，加白粉。没有白粉的。没有白粉。这边没有买过白粉。他那边有两盒，两那个桶子里。对，这里还有那边。那个公的母的区别在这里，母的擦口红，
哦，啊，区别在这边。那上面这里还是灰灰的，眼睛让它黄的。看起来就有神了。然后这个，它有一个点，红点在这里，没有那个红点。什么鸟？这个叫翠鸟，翠鸟。对，它的脚也是红的。它的脚红的也是母的，就对。母的、男的，大概都一样，都一样，都一样，公的、母的都一样。他的那个脚趾哈，两个在前面，两个在后面。一般我们的鸟是三个在前面，他的脚趾是两个在前面，两个在后面。那这个后面看不到，只看一个。我现在要让它站在什么地方啊？站在那个荷花，不是，就是莲蓬上面。莲蓬上。莲蓬上，对对。尾巴还没画，对不对？尾巴哈，它很短，它尾巴特别短，所以以这个姿态的话，尾巴大概就这样，就这样。就是要点他那个头上的那个白点，你看啊，眼睛也点一下，再点一下。这后面一个白点，前面一个红点。
你什么时候去买一个石粒？好，石粒有时候像我们这个点点点上去，它就感觉就是广告原料。广告原料，一瓶可能要100多块哦。但是可以用很久。对。点点上去的话，整个都亮出来。那100多块，搞不好又花5-6百块。你不要花那么多。